到早，欢迎收看4月23公视台语台早起新闻，我是林雅纯。新闻头起先来关心宜兰罗东一间木材工厂早暗时发生火灾，火势拖甲真紧，500坪厂房拢总烧掉去。消防局是紧急来调派周边总共12个分队去拍火，好佳在是无人员伤亡。黑暗当中，大火直直烧出来，乌烟厚布布，远远都看会到。快点过线，过线！火灾现场是伫宜兰罗东复兴路一间做茶的工厂，离暗时就火烧，因为工厂内底放真侪茶库，火一个烧起来就袂收煞，每500坪的厂房真紧就烧到乌有去，现场还阁不时传出爆炸的声音。确定在里面吗？抢救的过程当中，传出有人掉伫内底，家属真烦恼，情绪真激动。加在经过确认，火场内底无人。宜兰县消防局接到通报了后，出动罗东、广兴、五格等12个分队，100外的消防人员，也阁有22台水灵车、2台消防机器人赶紧去救灾。火势伫暗时8点外受到控制，10点52分全部拍花。也毋过厂房已经乌有去。根据了解，工厂主要是咧做茶，详细导火原因还阁需要进一步厘清。加在这场意外并无造成人员的伤亡。记者综合报道。咱搁再来关心总统赖清德本地要去访问咱伫咧非洲的友邦斯瓦蒂尼，所以因为中途有3个国家临时来取消这专机的飞航许可，害总统府就要被迫紧急打动。背后就是中国伫咧变鬼变怪。立法院外交甲国防委员会昨夜通过临时的提案，谴责中国这款的行为，也国际嘛拢陆续出声来消停台湾。美国国务院今仔日也批评特定的国家因应中国的要求来干涉台湾官员出访的安全，也呼吁中国应该得要停止对台湾施压。伫总统赖清德本来要出访非洲友邦史瓦蒂尼的前一天，总统府赶紧喊停，讲中国这几天用经济协约印度洋顶的3个岛国临时取消赖总统专机的飞行批准。塞西尔加马达加斯加甚至以无承认台湾主权，加遵守一中原则对外解释。外交部讲背后主谋就是中国。对于中国将飞航情报区政治化、武器化，外交部要予以最严厉的谴责。同时，对于塞西尔以及马达加斯加护从中国扭曲言论、挑战国际一般惯例与飞航安全提出严正抗议。刘委会也强调，中华民国是主权国家，维护邦谊是咱个正当权利。中共最近才公布所谓的10项对台政策，这么更加看出嫌疑是假的，威胁是真的。立法院外交甲国防委员会民进党立委临时提案，针对中国打压表达抗议，上面条样以无异议通过谴责案。民进党专设兼党主席的赖总统已经打电话和苏国防。我已经在第一时间亲自致电国王，祝贺生日快乐。也致歉，无法亲自参加庆祝活动，给予祝福。我和史瓦蒂尼王国的恩史瓦蒂3世皆感到遗憾，也重申两国邦谊不会受到影响，在外力压迫之下，只会更加团结合作。我更遗憾的是，发生了这样的一个事情之后，我们的总统府国安团队气急败坏，这是一个重大的外交挫败。不应该等闲视之，我们还是希望赶快沉淀下来，进行全面的检讨，调整自己的步伐。伫日本讲，执政党无应该找在野党出气。国际之间，咱的友邦巴拉圭外交部加圣克里多福的尼维斯岛行政首长也拢发文声援台湾，批评中国的威胁。欧平也表示，背过领空权是国际民航的基础，无应该当作达成政治目的的手段。美国联邦众议院外委会共和党团公开批评中国国在霸定美国亲军盟友台湾。几天前访问台湾的共和党籍参议员邝思恒伫社群平台讲，中国孤立台湾的步数，清楚提醒各界，极权政府唔但是限制内部的自由，也个管到外国去。伫中国控制国际秩序，反对者的行动、言论加各项基本自由，拢会被限制。记者综合报道。讲到非洲这3个国家临时取消咱总统专机的飞航许可，那阵咱直接甲飞过因的领空，恐惊就会互人当作是入侵，用飞弹来攻击，真危险。所以咱总统府不得已是延后这个行程，也背后就是中国用经济手段伫咧甲这个国家施压威胁，阻碍咱的外交。
总统大清的原定拜访非洲友邦苏瓦蒂尼的行程，伫上机进行14点钟临时宣布暂缓，因为伫北的航线要经过塞西尼、马达加斯加、甲毛里西斯的飞航情报区。不过，这三国伫符合许可了后，阁临时撤回。经技术分析讲，这状况真罕见，若直接飞过去，可能会当作特区爱用强制飞转来，造成油无搞定安全问题。如果说他不许可你进来的话，就是非法闯入者。他就有这个权利用飞弹、用机关炮，把你飞机给击落。其实，前总统蔡英文3年前，嘛是爬同一条路线拜访四国，根据国安情资掌握，中国即届对非洲三国实施撤销债务豁免、停止融资、甲进一步制裁等经济威胁手段。前驻苏瓦蒂尼大使赵玲讲，中国长期伫非洲布局，用心计较，打台湾的方式嘛真多元，力量更加大。全非洲50几个国家跟中国想要开个全家福，所以这种压力一直存在的，证明说了，中共现在利用它在国际间的这种影响力，跟它的这个雄厚的资源，它以后还会推陈出新的。我相信中共要挟的对象不限于这3国，一定有别的国家，可有的国家扛得住，有的国家扛不住。给了不少非邦交国的非洲学生或学者在台湾就是做研究也好、交换也好或读书，所以有在经营，但是要跟对岸来比，那当然是比较难。回想咱到非洲各国的外交关系，1972年退出联合国的时阵，还有大约22个非洲邦交国。到1979年，敢若剩5国到7国。1990年代，两岸展开竞争，台湾保有9个到10个友邦。不过，1998年南非断交了，其他几国嘛陆续断交。过程中，敢若苏瓦蒂尼唔捌转让，和58年的邦谊延续到今。学者嘛提醒讲，未来若赖总统规划要拜访拉美，也是其他地区的友邦，嘛应该参考这摆的案例，防止类似的状况再次发生。记者综合报道。另外，伫咧中国阻碍咱外交的这个时阵，中国杭州佮含咱南投是咧举办两岸论坛。有学者就讲，这中国安尼一面交流，一面伫咧国际甲你打压，雕工就是要保护咱国内分裂，无法度团结。呼吁台湾人就爱甲目睭闭好金，看好明。会表达我方的立场吗？基于平等互惠、尊重的立场上，我们会提供给大家，大家辛苦了，谢谢。对媒体问，南投县长柯淑华是无愿意加做回应。第18届南投日月潭和杭州西澳的两岸论坛第22举行，嘛是第10回了后，两岸第一摆做官方交流的活动。但前一讲说因为中国的打压，和赖总统出访受阻挡。柯淑华边仔的杭州副市长罗华讲，听到问题是真碍叫。好，谢谢，好不好？好，我们谢谢各位媒体朋友。两岸论坛一直以来都是诉求地方的交流。以农特产的行销、观光和文化教育的合作做主题。对2009年开始办，今年第18届轮到南投来举办。这摆是杭州副市长罗夏讲带团，本队规团超过60个，经过陆委会审查，就要核准10多个。柯淑华讲，希望论坛对接第10回后的10项对待措施。我相信这个也是代表南投是肯定是希望是往和平跟繁荣发展，不管是两岸之间或是各国都能够来畅通这个贸易跟繁荣经济，但是赖政府他因为等于意识形态其实才是让民众感到遗憾。我们总统要出访，其实就是已经规划了很久了，就是因为中国的打压，所以呢，像现在呢，中国这边也来南投日月潭来参加两湖论坛，其实这是真的是一个非常讽刺的一件事情。或者陈世明嘛分析讲，对交流，陆委会已经放出善意，但是赖总统出访友邦说服中国安尼大力来打压，认为个人应该认清对方的本质，想要透过经济利益甲你成，故意分化台湾，和国内无法度团结。基本上，两岸的交流，我个人相信从来都不是我们政府的一个问题。如果说不愿意说如他们的意去愿意支持统一，支持所谓的一个台湾是中国一部分的9二共识的话，那他就很明显的会采取非常多的一个打压的一个手段，在国际上面孤立我们台湾。陆委会重申讲，政府是支持合规范、对等尊严、无意识任何政治争议的两岸交流。嘛认为两岸城市的交流应该把重点放在地方治理的本质，这个政策立场无改变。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天气，今仔日开始受到风面甲东北季风的影响，各地气温会较降低，伫咧马祖、金门地区也会较高落准雨。
今仔日北部会较降到22度的高温，中南部高温嘛是降到26至28度。因过伫咧东南部也着爱注意，可能会透火烧风，这高温是会达到36度以上。因暗中部以北着爱注意，会较高落雷公雨。伫南部甲台东地区，雨水嘛增加。来看昨这台股盘中，若是起价超过38000点，落尾收盘是37878点，隆重创下新高纪录。因为今仔日台股开盘嘛是已经冲甲超过38800。不过台股安尼一直起哩，嘛是增加交易风险。根据统计，今年到单是已经有4件违约交割的情形。亲像做担保的金基，敢若4月份的估计是已经起70%，违约交割金额有达到1亿1000万。日台股以37627点开出，盘中第一摆是喷出38000点，上悬伫38096点，尾盘起势较收伫37878点，起273点，嘛创台股史上收盘新高。3月外资大幅撤退之后，4月份当美国跟伊朗之间的冲突稍微停歇以后，那资金外资有开始回补，在大型电子权值股部分。专家分析，日台股会当强势反弹，半导体对股市供给力的要角。另外，伫 AI 伺服器和相关供应链嘛，共款是规个挖过来。关键股台积电是收伫平盘2050块，去停电费讲起来，联发科是喷出2295块的天价。高鸿信华是开悬走悬，收伫1685块。虽然国际局势因为中东战事未稳，但是台股共款是抬出一条活路。今年1月初2是收伫29349点，第一摆突破29000点。3月初是收伫32828点，一天就大落1494点。3月底是落破32000点，加起来台股伫3月是落3691点。4月22收盘37878点，若是盘中第一摆攻起哩38000点，搁创收盘新高，加起来4月起点是超过6000点。台股整体的市值涨很多的，不是只有台积电而已，很多的这一些 PCB 的一个板子，那现在因为你的 AI 的伺服器的需求也变多，所以就使得大家对于台湾在这个部分的一个需求也增加。市场这头气氛延续，本土资金是持续入场，增加交易的风险。统计今年上市柜违约交割情形已经有4件，包括1月宽武 KY 逼出1072.1万，3月初5的旺宏是逼出违约交割差不多5902万，这个月是联亚6889.5万。另外，还有这个月21的当保抢金基违约交割金额，还有1.1亿这么多。像是金居在4月份就一口气大涨了70%，所以在股价波动比较大的情况之下，就比较容易让投资人判断错误。专家认为讲，投资者若是用资管来操作，杠杆甲开了伤大，万一若是做唔对方向，就可能造成违约交割。嘛，提醒投资人，若是违约交割，未来恐惊就真歹伫银行贷款，还是伫官商开户，搁要防讨违约金。记者综合报道。有薪水的网站调查发现，讲这几年台湾因为这厝价甲物价较悬的因素影响，大家买物件的能力嘛有差。若是用体感温度来做比如，这台北市薪水的排名是第3名，因若甲生活的成本算入来，这生活的感受是会落到第6名。而且嘛赞成这款比较的方式，认为爱甲种种的开销算入来，才是实际状况。全台湾产业的发展是带动地方，不过嘛，同款造成收入的无同。根据主计总处上新的数据，113年房产员工平均的薪资上悬的，就伫新竹市的129.8万，收入来是新竹县100.3万，台北市是第3名，94.7万。不过这项指标若是含生活成本加起来，结果就大失败。其实，在台北生活，我是觉得蛮幸福的，是个人因为它比较便利方便。比如说，我是中南部上来的。对，那我的生活的支出的成本会比住在台北市的市区的人还要再多更负担一些东西，就是比如说我可能还要另外额外的付房租。有薪资统计网站是利用使用者提供薪水的数据，结合县市上低的生活成本，和房屋实价登录这所大的统计，发现讲亲像台北市虽然薪水是全台湾第3名，但甲物价算入去了后的体感温度是落到第6名。相对来讲，新竹地区薪水排名第1，因为增长甲真快速，体感温度跃起伫第2名。嘛有像屏东宜兰薪水排名和体感拢低。高雄市可能起薪在32K， 但是在台北35K 可能还是一个相对不太划算的
薪资这样子。那我们希望透过跟物价、房价比较的方式，可以让大家在查询或是做一些职涯决策的时候，可以比较有个概念。像关键在于是说，我要用什么样的指标，用什么样的数据来反映一般受薪阶级的生活成本。外食费用、便当有没有涨价，自助餐有没有涨价，你非常清楚。再来就是居住的费用，或者肯定评比的薪水应该要纳入生活成本的因素。不过，共款提醒讲，最近几年台湾薪资结构改变，走向极端化，平均值有可能受到极端带来影响，可能让民众的感受和统计结果差真侪。应该适度来参考中位数较准。记者综合报道。今日有啥物大代志，带大家做回来读早报，先来看联合报。美国总统川普日宣布，应巴基斯坦的要求，决定延长停火，等待伊朗提出整合高层意见的谈判方案。不过，美军也会继续来封锁伊朗的港口。再来看中国时报，开启击台案的社工去互判刑，创下法院认定社工有保证人地位的头一个，这是引发昨超过1600个人来抗议。今仔日卫福部嘛要招社工做回来讨论。落尾是自由时报，台湾前三大石化集团中村石化派驻伫中国的干部，2个查甫人是涉嫌伫离职进前将核心技术漏泄予中国的公司，昨2个人拢已经去互检方来起诉。咱过来看，进前是大连党的立委，也是成大教授柯中信，即马是要来接民众党开除党籍的李金秀这不分区立委的缺。昨伫咧立法院长韩国瑜，佮有大法官尤碧祥的见证之下，宣誓就职。民众党现任的7个立委到场甲听，前大连立委成大教授柯中信保证民众党立委李金秀的位，而伫立法院长韩国瑜、大法官尤碧祥的见证之下，宣誓就职不分区的立委。针对外界关心过去台独的主张和李金秀的争议，柯中信嘛做出回应。这个两岸原声提不住轻舟已过万重山，我不想去回顾只想好好的努力来追赶。陆配的参政权是本党台湾民众党呢，从总统大选的时候就非常强调，应该要给陆配合法的参政权。另外，李金秀开除党籍已经提假处分，而且提告立法院中选会。对这中选会回应讲，若是受到相关的正常诉讼，会依法向法院来提出答辩说明。李金秀目前并无搬离开办公室，在其国务已经出现伫立法院，想要拜会韩国瑜，但是无法度。今天你征求，明天任何人，如果任何一个政党可以这样弄自己的立法委员，其实是还对立法委员忙没有保障。看能不能够让黄国昌自己出来重披律师袍了，看看他能不能出来打这场官司。李金秀甲民众党主席黄国昌呛声，发话讲直球来对决。黄国昌对这无有回应，但是针对前党主席郭文铁翻桥水的事件，伊第一时间批评总统赖清德，落尾证实是时任的台中市警6分局长周俊明无昔日去喷的。民进党骂黄国昌是恶意抹黑制造对立，要求伊回实的。我希望民进党真的不要自己不愿意冷静下来，好好的反省。那现在自己去扎一个稻草人来移转问题的焦点，这个对于台湾社会的和谐跟共荣一点帮助都没有。另外，对周俊明洪降调，警政署表示讲，周俊明会洪调派去台北市警察局做第4事的警政监，这个职务并不是主管职。记者综合报道。全台湾头一个捌以死刑犯身份去出庭作证的欧阳勇，传出1月时阵伫咧家内判病过身。不过最近这最高检是搁在调查，认定欧阳勇案件的判决有停诉的问题。检察总长是已经提起非常上诉，正做替死亡的死刑犯提案进行司法救济案例。新郑白衫行入法庭，伫民国18年被判死刑，确定当时阵嘛是全台头一个以死犯的身份出庭作证的欧阳勇。今年1月伫高雄第2家甲破病过身，不过最近最高检认为判决有问题，由检察总长洪泰昭向最高法院提出非常上诉，正做司法救济案的第二。按照宪法法庭的指示，他有程序上的瑕疵，所以要提起非常上诉来救济。
非常上诉的救济制度呢，不管被告是否死亡都可以提起，只要判决违背法定，我们也决定就帮欧阳蓉依照这个宪判8的指示呢，提起非常上诉。宪法法庭113年9月对死刑死刑人作出判决，认为死刑敢若适用上严重的犯罪类型，而且庭事爱符合上严密的法律要求。最高检伫同年11月对当时37个死犯开始分案审查，陆续对黄春琪、陈一良、郭俊伟、王宏伟、甲欧阳蓉等案提出非常上诉。虽然人已经过世了，但是案件当中有一些瑕疵，的确有需要被厘清。透过非常上诉，然后如果有重新开庭，可以再检视一遍这个案件。我们认为说，即使人已经过世了，还是有必要去厘清。联关大体成员上老的死犯王信福，30亿件当咧审查的死犯案，都包括有争议性的王信福，甲关押38年久的曲和顺。废死联盟表示讲，虽然多数的民众支持死刑，不过正当的法律程序甲严密的重审有伊的必要性。呼吁最高检会当赶紧作业。最高检讲，所有案件都已经申请一卷，会谨慎随案审查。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近来关心，为着要因应伊朗战争所引发的能源危机，这后面是提出包括要动用迄个战备用油、甲调整天然气补给，还有减少电力税等等这措施。目标是要让后面会当全面来靠电力，莫搁靠化石燃料。不过这也愈显示提升核能发电的重要性。欧盟伫4月2日公布一项加速欧盟的计划，来减慢伊朗战争造成的能源冲击。这项计划包括放出40亿桶的石油，同时欧盟也会协调成员国伫寒冷进前，甲天然气的库存补到80%。而且计划发布指引，应对航空燃料的欠缺，也建议增加美国进口，而且推动永续航空燃料的生产。This is not a short-term, small increase in prices. This is a crisis that is probably as serious as the 1973 and the 2022 crises combined. 虽然欧盟即马面对的局势无4当前俄乌冲突所引起的天然气危机遐尔严重，不过即个危机对主要商品甲全球经济的影响可能是愈大的。欧盟各国政府已经采取行动，希望物件起价对民众甲企业的影响会当较少咧。方案包括修改税收的规则，确保电力税比化石燃料较低，而且允准成员国对较食能源的行业，也有弱势家庭实施电力减税，也有收入补贴，加速发展清气能源。This must be a wake-up call and a turning point. When Europe steps away from fossil fuel dependence and steps toward clean energy autonomy, because now it is more obvious than ever. Clean energy means security. It means affordability. It means independence. 看较远咧，欧盟当咧拼说推动经济电气化，来减少规个能源系统对化石燃料的需求。欧盟委员会还阁会伫5月部长级非正式会议进前，交一份应对措施的清单。目前，伊朗战争已经互欧盟化石燃料加付240亿欧元。This is why today we propose an acceleration towards electrification. Now is the time to push fossil fuels out of electricity production. Now is the time to electrify industry, transport, heating systems, and buildings across Europe. 值得注意的是，这个计划也代表欧盟伫核能政策的方向有转变，核电互人提升到维护战略主权的核心地位。欧盟委员会建议成员国互核电较慢退场，而且承诺核燃料供应链的心理流程会当较利便寡，也看出欧盟当想要伫伊朗战争之下加速能源转型。公司新闻景观庆编译。那这伊朗战争也造成荷姆兹海峡的海上货运拢总断去。另外一边，巴拿马运河嘛拢塌停。即马竟然受诈骗集团假造伊朗的政府，甲留伫咧荷姆兹海峡的船公司发简讯，要求因得爱纳加密货币，讲会当互因安全通过海峡。荷姆斯海峡的航运无法渡过，波斯湾国家的石油、天然气、肥料加化学品运输拢冻掉去，世界各国着急要找代替供应来源。代替货源怎么转行巴拿马运河，将相关货物运去亚洲甲其他市场，这也造成巴拿马运河大塌船。
若是无预定时间，要通过巴拿马运河就要等5天。全长82公里的巴拿马运河排队的情形已经是2023年到2024年可发以来上严重的程度。官方资料显示，一台在液化天然气的船，若是无先预约时间要过，用竞标系统就要付400万美金，差不多代表1.26亿的插队费用，比去年10月到今年2月竞标行情13万美金，差不多代表410万的平均价效加正多。We are a long way off returning to sort of normal trade through the Strait of Hormuz. And I think what's been particularly damaging was that we had a kind of a yes, you're okay to go, and then it all kind of ground to a halt very quickly, which means next time we get this, people are probably going to wait a bit longer. 巴拿马运河管理局讲，液化天然气运输船符合插队通行计效，反映的是暂时短期的市场变化，并不是官方所设定的费率。拍卖计效是由几多项原因来决定，包括人客紧急程度加商业优先性，一个全世界供需状况，并且考虑运费加燃料成本这款原因。另外，即马有几多百台船加差不多2万位船员调伫咧荷姆斯海峡。希腊海事风险管理公司 Mariska 20甲船东讲，有身份不明的人，假讲是代表伊朗政府发消息予船运公司，讲用比特币或者是泰达币加币货币付费，就当过关安全通过荷姆斯海峡。Mariska 警告讲，即挂拢是诈骗，并不是伊朗政府所发的。公司新闻深度会编辑。即卖 AI 当咧大发展，美国是拍拼要建立资料中心，不过算是传出真侪反对声音，亲像伫咧加州，就民众是烦恼讲这用电量会大增加，抑阁有声波、噪音、空气污染等等的问题，会去影响到因的生活。安装要透过公投来主动起造资料中心。咱做回来看，公司国际记者张翰的报道。加州蒙特利公园市以早因为有真侪大桥，互人叫做小台北。伫一场严审城市法规组织资料中心的公听会，民众排队表达意见。很多空气污染，对不对？还有，there's also a lot of noise, and there's also infra noise, which is noise you can't hear, and they propagate through buildings and cause people to get stressed and not sleep. The data center that was going to be built in Monterey Park consumed twice the amount of energy as the entire city. 现场有真侪人表示反对资料中心，不过嘛有几个工会代表表示无同的立场。It is fundamentally unfair to prohibit an entire industry before even considering its merits. We believe the city can address community concerns without shutting the doors on working families. We urge you not to enact a citywide prohibition on data centers, but instead to engage in the fair process of developing responsible regulations and strong local hire requirements. 市议会进前有决议要伫6月办公投，包括未来敢要全面禁止设立资料中心。若准通过，就是全美国头一个全面禁止资料中心的地方城市。原本有公司准备伫城市的工业园区设立大型的资料中心，讲每一年会当为城市新增加超过美金500万的税金，搁起公园造福地方，不过民众无要接受。在地方强烈反弹之下，投资方已经正式发函撤回这项大型资料中心的新建案。不过，这一股反对声浪已经向外扩散。现任的市长杨安立，伊爸母拢是按台湾来的，伊提起这件代志对区域的影响。I know that Monterey Park decisions are definitely having an impact throughout the greater Los Angeles, at the county level, at other cities like the City of Industry. A lot of our residents and also local community members are already citing to the Monterey Park decision when making their public comment. 另外，别个州。有的是拄则用公投要来限制资料中心的设立，有的是伫要办公投来阻挡资料中心。那联邦参议员桑德斯甲众议员奥加州寇蒂兹最近嘛提出人工智慧资料中心暂停法案，希望伫联邦建立保护机制进程，先暂停美国资料中心的建设。公司国际记者张翰、宋晓云，美国蒙特利公园市报道。搁再有啥物要紧带，带大家做回来看世界。韩国总统李在明去访问越南，佮签署包含核电在内12项的 MOU。李在明表示，即马地缘政治无确定性野悬，韩国应该参越南密切合作。
伫咧日本岩手县有一个警员伫咧找找失踪的人，却互嫌攻击受伤。伫附近的山沟有发现一个查某人的遗体，有可能就是今年头一个去互嫌攻击死亡的受害者。伫咧瑞士，侪侪城市是面临着烟焦啊上侪问题，造成环境垃圾也有传染病风险。即马有地方政府实施禁止民众去饲烟焦啊，而且灭掉真侪烟焦啊的这个政策，说是引起动保团体甲民众来抗议。镜头转来看国内，国有这种金属是常常用伫咧制作锂电池一寡工业用途。即马所传出天虹化学这间公司有员工对9当前就开始偷摕拢总62000公斤的钴去卖钱，价值6300多万。而且也有一个妇女是发觉讲这库存有问题，小目对袂起来，所以来做介绍。目前这2个人拢无伫咧国内，已经去互检方通知。这拄落飞行机，到远景拘捕穿乌衫的查甫人，伊早是兴贵公司天虹化学的员工，却牵涉内测的证据，涉嫌监守自盗，偷卖公司的原料。原来是业者向警方报案讲，厂区有大量的钴金属原料无去。不过，一个调查发现出头是天虹化学家己的技术员甲领班。陈姓范闲伙同刘姓、朱姓2名共犯，涉嫌窃取钴金属原料，并运往指定地点。交由共犯处理销赃。3嫌犯伫新竹二厂服务，防指控专门经监控的死角，趁夜班作案，互相分工，有人过口。准年9月开始，4个月偷摕超过62600公斤，市值6300多万。专案嘛查到一个负责点库存的张副理，伊明明发现问题，却无马上向上通报，煞来改数据。检方依照窃盗甲刑事业务上登载不实文书等罪嫌。起诉姓陈的技术员甲张副理，另外2个人因为无伫国内，已经甲因发布通缉。天虹化学发布重信，表示对公司的营运甲财务无重大影响，已经强化内控甲库存的管理机制，持续配合法律定数。不过高金属会用偷摕，若和其他的稀土比较，价值较悬。伫锂电池这个产业嘛是真抢市。Apple 的手机哈，它还是用这个锂钴氧的这个锂电池，好，所以它的效能、效率都是最高、最好的。再来是那个 Spica 的这个产业里面3钴的这个磁铁的这个部分，啊，另外在那个工业触媒的地方啊，也用很多钴的。放大量使用伫固定器的钴，除了是锂电池接管的正极材料，有高能量密度甲真好的循环寿命，用伫吸气嘛有高助力，甚至工业触媒拢用钴做加轻脱硫。生产更较清气的燃料，学者分析讲，将来钴、钼、钒、镍这寡稀有的金属，拢有可能扩大应用伫半导体新制定。记者综合报道。台中地检署和保集中队做伙抓到伫咧12个县市犯罪环保集团，因拢会去找一寡较热贴的国有地、军事用地、河川也是渔塭啊来偷倒废弃物，初步估计有超过9万吨。若是讲要甲这土地复原，经费就要开10亿外。空店顶头看到2队蹲甲敢若山共款的陆军集军团伫台中大兴营区的军事营地，竟然互不法人士乱倒废弃物，一个高密湿地附近的农业区，也互人倒4000立方公尺的营建废弃物。检警宣布抓到横跨12个县市的环保犯罪集团，查到6大非法车队，总共达94000吨的废弃物。除了假承租真弃置犯罪手法外，甚至锁定核专地及国有地弃置。各集团成员分工精密，除土头、中介及土尾外，更有利用小蜜蜂以无线电通风报信、挖土机摸黑作业、涂抹车牌等方式规避侦查。犯罪集团甲非法车队合作，甲北部甲中部9个县市合法的处理机构工厂清运公司收废弃物，结果战机新竹到嘉义等中部7个县市非法乱倒，犯罪产业链横跨12个县市。6个非法清运车队正恶质，为专门经中部的河川地甲南部的渔塭乱倒，威胁犯案机构被查到伫咧保管场，一共走入去偷地出来各犯案，也有车队有高度的反监控能力，用人头手机制造无在场的证明，甚至乱倒伫咧军事营地甲生态敏感区。共查缉164人到案，起诉80人，另查扣犯罪车辆及机具共107台。扣押涉案资产8894万元，并向法院申请没收不法所得逾1000万元，所涉违反废弃物清理法、
窃占国土及相关犯罪，持续深入追溯。检方讲，总共查到164人到案，查扣107台犯案机构，扣下被资产甲没收的不法所得要甲1亿。因乱弹的废弃物种类包括硬件的废弃物、非塑胶混合物，还有金属的废料，甚至有一寡验出有大学生的成分。初步估计总体积是15.7立方公尺，若要恢复到原貌，费用会超过10亿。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这个拜六礼拜就要考统测，不过礼拜时台北市说是要举办大型的路跑活动，有的所在爱封路，恐惊是去影响到考生的权益。全国总也讲，去年伫咧办路跑活动的时阵，就要呼吁市府甲主办单位，像这款大型的活动是卖含升学考试的时间相绑。想不到今年台北市说是搁温存伫咧考试的日子来举办活动，这互全国总是强烈抗议甲批评。拜三下晡，台北市仁爱路的车有够多，人行道顶悬的立牌是提醒过路人。4月26早起4点半到早起8点，因为招标的活动，新生高架桥高管，请大家改行别条路。但是这场招标活动是对台北市政府头前的广场起走，经过仁爱路转金山南路，去至新生高架桥对北岸路落去，再个入去水门到和平公园。观测时间说是4期2转通车的第2天，而且第一节考专业科目2 8点25预备0度量。我们分布的考场最大宗的应该是北科大、台科大、士林高商跟德明商业科大。然后我们也跟学生讲说，不管怎么样，就是要早一点到学校。机构的校长讲，高管的范围确实是影响到学生来考试的动线，即马都是一直提醒学生一定要较早出门。台北市体育局是讲，已经要求主办单位提前加强宣导，加派人力来提供考生有春秋的高管点访服务。并尽早解除交通管制，不可影响学生统测权益。但是宣告总是批评讲，这个伫路年的招标活动，去年就办伫统测的期间，已经呼吁政府和民间单位办理大型的体育活动的时阵，应该主动闪重大的升学考试的时程。没想到台北市今年佫同款核准安尼办理。这个路好会大于学生这样的一个应考的一个权利，我们真的是认为是非常的愤怒了。政策拟定的时候就可以去避免的，但是你不去避免，就凸显说你不重视嘛。大学学测或者国中的会考那是不可能发生的，反而在统测一直成为这样的一个方式，代表说政府对这一块是非常的不重视。专家总认为讲，即马统测的考生变作是伫咧厝顶的考试环境，变作是对及格生的一种歧视，因表达强烈抗议。主办单位和台北市应该针对这摆规划无周全，造成干扰正式会试的，政府应该建立大型活动和考试时定的硬性备料机制，应予考生安全公平有特殊的考场。记者综合报道。顶年伫咧平湖的虎井渔港有发现一只钓伤的石龟，那这龟壳裂开，这两骨嘛有钓伤。过程当中，佮要去互评估，可能得安乐死。不过经过专业团队的治疗，照顾678天，即马已经复原伫咧淡水来野放。龟壳顶悬嘛有安装追踪器，会继续观察，伊敢有顺利登去到平湖的生态地。经过动物救伤团队协助，石龟4支脚劈裂受登去大海。这只石龟准年在平湖虎井渔港方发现，毋但骨壳裂开，两骨嘛受伤，要互医疗团队评估讲着爱安乐死。不过经过手术甲复健，石龟总算恢复健康。在4月2日世界地球日这天，伫咧新北淡水沙仑海沙坡野放。石龟拄则出海沙坡，还阁丢一下，不过尾也有顺利收集海囊，无被记入本名。敢若看会到追踪器的天线。救伤团体表示，这届的救援行动下过平湖、嘉义、新北甲花莲县的县市，为了减轻石龟的压力，选择这阵较无渔业干扰的北部野放。从澎湖到台湾已经舟车劳顿了接近500公里，他如果要再回去500公里，这样对动物其实压力很大，所以我们就退而求其次，就是减少它在北台湾的移动的时间，那直接在北台湾放，然后台湾海峡这一块就让它自己去探索。救伤团体指出，照石龟的习惯会登去到原本的生态地，海保署嘛会透过追踪器看伊敢有顺利登去平湖。那平湖农渔局是提醒民众，过来5月至10月是石龟上花生卵的生育期，嘛禁止民众入去到绑挖岛石龟生卵栖地保护区，避免影响保育。这个保护区的设置，都是要有一个栖地的概念吼。伊即马嘛已经有啊，慢慢有去内底做这个
咱一定爱呼吁咱的民众，一定爱保护伊。啊，若看到伊尽量莫甲破坏。那伫个若有机会去阮平湖观光，到有万我遮，啊，咱个尽量等外口外围啊看咯吼，莫入去做干扰。民众若是发现受伤，也是靠衰海洋动物，救伤单位是提醒讲，唔通加入登去海洋，避免对动物造成二度伤害。民众会当通报118海巡署专线来协助救援。记者卢尚珠、郑春友新北报道。另外是面临长征的保育类鸟啊，东方白鹳是方发现伫咧森林二轮甲轮背的交界，即落水溪边的高压电塔顶悬做受咧生炭。农业部林保署是邀请学者甲专家做伙来研究，决定讲暂时先卖刷这个树，互因保留伫原地继续来观察。白鹳囝徛伫咧树顶悬舔食运动，边仔有大只的鸟仔咧守护。今年1月底，有民众伫咧森林二轮轮背交界高压电塔顶悬，发现有要绝种的东方白鹳咧做寿。目前已经成功探种，有3只的白鹳囝。经过农业部林保署召开专家会议了后，决定把这个树保留下来，袂去甲叮当。参加学者讨论会议，目前的共识是，今年会先维持原巢现况，不进行人工移巢或细放，持续观察到幼鸟自然离巢为止。林保署表示，目前已经甲卖寮电厂有初步的共识，伫白鹳囝离开进前会确保供电稳定。因为最近成功探种，声袂少爱鸟人士来遮翕。若当地生态协会就希望林保署会当成立相关的配套措施，做专案的管理。当地生态协会讲，进前有民众摕空翕机来翕，这可能会去检查到东方白鹳，互因提早来离开。佮加上这个所在伫咧布花边的道路，若是有车辆违停，恐惊嘛会甲因检查到。呼吁民众都爱做伙遵守规定，或者的东方白鹳会使平安大汉，天时飞上天。记者综合报道。过过2礼拜就是母亲节，有袂少人拢会买剪绒仔花。伫咧中华的田尾是全台湾剪绒仔花上大的产地。不过农民表示讲，因为去年7月、8月做大水，今年剪绒仔花的产量是减少4成，不过是无影响到今年花的品质，同款是真水。农民当咧无用整理田区内底剪绒仔花花园，阁无3礼拜就是母亲节，袂少人拢会买剪绒仔花送阿母。但是农民表示，因为去年7、8月风台加做大水的影响，剪绒仔花母头上加真节力，真侪拢种无起来。今年产量减少4成。母头去互浸水浸死，所以今年量就足少的。尤其咱中南部这边较大，大家拢浸较足严重的。我逐回咧种是拢差不多7、8分左右啦，今年剩3分外尔，总卖得真多。田尾农会表示，田尾乡剪绒仔花的栽种面积大约是25公顷，占全国总面积的9成，是全台湾上大的剪绒仔花产地。今年虽讲产量有较少，但是花的品质好。目前市场拍卖价少一支大约7、8块左右，农会销售平台小卖价少一支20至30块，价少也算稳定。咱无长有受损所以我们的今年的产量会比较少。今卖价少来到7、8块一支哦。今年阮收的量甲今阮接的单已经超过10万了，量能大概在20万只啊。5月第2个礼拜日就是母亲节，农会表示，愈外节日剪绒仔花价少会愈贵，民众会当量早注文，用在地花蕊来表达对阿母的心意，嘛支持台湾的农民。记者杨淑晴中华报道。台语文康榜，带大家来看南投草屯国小有一位台语的老师柯宏清，伊教台语已经8档啊，感慨讲最近这囡仔是真正较袂晓讲台语，所以是想尽办法要互台语课会当更较趣味，结合实农教育，带学生哪种菜哪学台语。请问，往来是生伫涂骹顶啊，涂骹底？涂骹顶。涂骹顶哦吼。柯老师带学生来菜园啊，熟悉农作物。才有种往来甘蔗和枝叶啊，咱定定看会到的菜蔬果子。除了教农作物的台语，老师嘛教阿肥、循环经济这相关较深的台语。这个户外的教学唔定有种菜，老师嘛一点一滴进出学生的台语能力。学校内底有一块菜园，结合着咱的台语课程，变成实农教育。就慢菜慢慢的，咱就去灶骹煮泡面，就来食安尼。为产地到食饭道，结合咱的台语课安尼。台语你感觉有困难无？有，我有时拢听袂。
外口上课较好，因为外口会使甲同学同学还是同学？会使甲同学做伙做代志。柯老师会遮认真来教台语，除了有输赢感以外，伊嘛发现教8档的台语课程，前几届学生啊台语拢讲甲诚练长，啊毋过最近这几档学生啊连日常用语拢无法度用台语来讲。我第一档咧教的时阵吼，囡仔的台语哦看课本伊就会晓念啊，会晓背的人有够侪。即马第8档的囡仔啊，台语愈来愈无好。啊，免安弥补咧，咱就尽量讲上台语课的时阵吼，咱尽量讲台语，互囡仔听。因为本土语言课程一礼拜只教一节，学生的台语能力下降，互柯老师真烦恼，所以伊较会想办法，互台语的课程生活化，互学生有兴趣，豆豆累积提升学生台语的能力。记者杨秀南报道。另外来看到高雄路地的三B国小去参加今年全国学生创意戏剧比赛，学生囡仔是用开口十足的台语口碑，配合家里红爱动作，加一出梁王修妖的故事，用轻松趣味的节奏来呈现，受到评审的肯定。佮在一摆摕到国小组的冠军，创下全国7连败纪录。叫你河流叫河流，搁较叫大杯罗马。练得的台语口碑开口十足，高雄三B国小家里戏社的囡仔，双手九线控制红仔做出动作，嘴哪念手哪动，卖看这囡仔做起来轻轻松松，这拢是因牺牲休困时间才练出来的好功夫。今年三B国小的囡仔延续去年的主题，以梁王修妖的故事去参加全国学生创意戏剧比赛，搁一摆摕到国小组冠军，也创下全国7连败新纪录。5年的时转来三B国小啊。我着同学拢咧学这，啊，我着想讲，我嘛想要挑战这，啊，内底我上困难的是，就是我袂晓讲台语，啊嘛袂晓去人迄家咧戏。沿路满晓的这个囡仔加入戏团，才2年的时间，对原本一句台语都袂晓讲，红仔特别叮当，佮他已经是主角之一。三B国小校长讲，因对2014年成立社团，全校学生敢若46个到17人参加家里戏社，那请金辉公家里戏团来指导。112年，佮甲家里戏列入校定课程，包括历史小解、实际操作到舞台表演，也佮学校会当年年有好成绩。正式的课程内底实施这个家里文化戏剧课程，受到阮家长的支持，互因会当伫下课的时间，像阮每一个拜三下晡，拢会当出来练习。咱无毋茫讲以后因会从事这个行业，但是至少吼，因伫咧学习的过程当中，伫因的读册当中，会当去了解咱台湾的传统文化有甚物物件。尤其是这种强要无戏的家咧。戏团将传统戏剧结合教育，学校甲教育融入在地特色。三B国小的家里戏社伫全校师生的努力下，创造全国冠军7连霸。然后大家看到家里戏的水，也个这项传统文化会当传承落去。记者郭家祖、邱朝阳、高雄场报道。美国在台协会 AIT 邀请 NASA 头一位有台湾血统的太空人林基怡来台湾访问，伊也去到中央大学来演讲，分享伊成做太空人的过程。另外，伫接受台湾 Plus 专访的时阵，林基怡也讲到台湾是因老母的故乡，伊伫太空看到台湾真正足水。大家好，我是太空人林基怡。特别用中文甲规场的学生问好 ，NASA 第一位台湾的太空人林基怡甲伊牵手访问台湾5天，日伫中央大学发表演讲，讲家己自细汉的梦想就是做太空人，不过也无顺风顺雨，因为伊伫美国空军接受飞行训练的时阵，被诊断有虾骨、被票退役，要伊转去医学领域，重新体检了，发现当初是误诊，后来用航空医官身份进入 NASA， 2009年被选做第20届太空人。Standing in front of you today, telling you about my journey to the space, if I hadn't been kicked out of the Air Force. So recognizing that even our hardest days are not necessarily as bad as we think they are. Recognizing that those hard days are actually challenges to overcome. And along that journey, along that climb, you're developing skills and equipping yourself for challenges in the future.
林基里8两遍执行长期太空站任务，总共伫太空停留的时间有311天，执行超过300项科学实验，包括种菜、制作光纤电缆，也有免疫细胞研究，也捌参加 SpaceX 载人4号任务做指挥官。这嘛是jan新太空中心飞行作业局副局长，也伫 NASA 最近完成的阿提米斯2号射地球任务担任重要的角色。伫接受公共集团台湾 Plus 专访时阵，伊讲对老母的故乡台湾有正特别的感情。During my space flights, looking down at the Earth, I always looked for Taiwan, just this beautiful, beautiful jewel in the Pacific, and so grateful now to be back on the ground. 林基里离去总统府会见副总统萧美琴，表达未来伫 NASA 定的计划，会当甲台湾的科技、科学甲医学领域合作。萧美琴强调，台湾伫太空领域未缺失，会继续努力成为全世界太空发展的重要伙伴。记者综合报道。公司跨国制作的纪录片《重返月球太空新世纪》对今仔日23特别开始播送。这毋是记录这届 NASA 阿提米斯上月球的计划，也有记录到2项重要的科技，其实拢是来自咱的中央大学。点燃火箭助推器，阿提米斯号升空。在50年后重返月球，太空人准备好势，火箭喷火升空，重返月球太空新世纪纪录片，以美国 NASA 阿提米斯计划做主轴，用虚构介绍太空人阿曼达第一任成功故事，讲人类重返月球，探索月球南极最资源的任务。现在是人类透过国际合作集结动能的时刻，前往月球。展开第二波的探索行动，不只是像几十年前那样插个旗子，而是以科学家的角色，永续的探索月球。纪录片用虚构的定义女性太空人阿曼达目睭看到的，带观众体验自火箭升空到登陆月球南极的震撼过程。这是女性的一小步。却是人类的大跃进。这部内面有探索月球表面时阵拄到的极端环境的多种挑战，像太空衫的限制、热能的危害、地形密集，也有太阳辐射风波这挂，结合真实的科学研究，强化内容的可信度。我站在月球上，感受到这片土地的不友善，以及任务有多艰难。在这片冰封荒漠寻找水的踪迹。纪录片内面，太阳闪焰也有辐射风险的情形，呼应中央大学研发的深空辐射探测仪，用粒子加速测试，提升设备抗辐射的能力，会当让未来的登月加深空任务更加安全。太阳闪焰指的是一部分的太阳，通常是在黑子附近，突然间发生电磁辐射激增的现象，产生辐射能。这会严重损害电子设备，造成异常，对生物也会造成伤害。这部纪录片除了呈现太空科技的进展，也用地球升起来画面引导观众思考地球环境加永续的问题，连接太空探索加人类未来的发展。记者综合报道。现代人眼网络伫咧荷兰受少年辈推出数位排毒的活动，叫大家做伙来画图、看册等等，暂时离开网络的世界，增加甲别人的交流互动，这也得到真好的反应。即卖是已经扩大到全球20个城市来举办。来参加活动的人，因主动把手机搞出来，搁来陪伴因的是钢琴的音乐。这毋是虾米较长的聚会，这是阿姆斯特丹Z世代的青年发起的数位排毒会。参与者会当利用桌顶的纸笔写物件、画图，也是剪贴。写的主题包含写一段话，予80岁生日的家己。We create our events and gatherings with different themes. One of them is connecting with yourself through creative activities, or reading, or writing, or puzzling. So really something that makes you slow down and reflect, go inwards. 这项活动是对礼拜四的读册会开始，3位创办人2024年伫阿姆斯特丹设头一间离线的咖啡厅，后来聚会扩大到会当互更较侪人来的教堂这个所在，吸引真侪无想要调伫数位世界的人来秀串一个。I think it's nice to like touch that pen and paper, like that physical element. It just grounds you, I think. And for sure, like looking back, I mean, as a child, I would always be drawing and things like that. What I just really love is that you can kind of
unwind, but also with other people. So when you're at home, it's just by yourself, and you're like, okay, I cannot use my phone right now, or I should just chill. And then it's a bit harder than when you actually, go someplace like here, and then you're surrounded with all these people who are kind of in the same vibe, and then it's just a special feeling. 亲像这款的所谓百毒花，已经传到全球超过20个城市，大部分是集中伫欧洲、亚洲的巴厘岛、加托尼基的伊斯坦堡，也有据点，吸引愈来愈侪人加入。公司新闻张惠敏编译。伫新闻的最后，咱搁再来关心今仔日各未来3天的气象。北部地区23度至27度。 中部地区23度至31度，南部地区22度至33度，东部地区23度至31度，一个外岛地区19度至29度。继续来关心未来3天的气象。 感谢您收看今仔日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陈雅纯，祝您平安顺心，咱明仔载同一时间再会。